络有流传一张边境管理甲开放的建议表，内容有讲到拍算伫上月10月70要实施这个免隔离0+7，以及取消这个限团令的新规定。针对这点呢，指挥中心的发言人曾仁祥就证实讲，这个草案要伫研究，也毋过包括这个日期甲内容的部分会搁进行调整。随着疫情开始受控制，机场开始恢复人流，目前入境台湾也是刷隔离3+4，外界拢关心当时检疫时间会当变到0+7。16号网络有一张解封时程，都有写入境人数的上限。9月16会变做一礼拜6万，10月70就会开放一天2万。检疫时间的部分，9月16开放3+4专程一人一间，0+7免期检期价伫10月70。10月70开始嘛，开放入境的旅客会当坐大众交通工具。各计划9月16全部恢复免签，10月70取消限团令。指挥中心回应，一切农业的计划相关的时程也未确定。整个0+7的实施日程在疫情达高峰之后有明显下降那才会有可能。才会在实施。指挥中心前一天才强调0+7的实施日程，要伫疫情高峰开始下降了后才会实施。目前国内又来流行 BA.5，10月开放边境，敢有属实？目前台湾已经是 BA.5的流行的主要的这个主流的一个变异株，所以在这个情况之下，再去做所谓的3+4的管控的意义就会去降低。10月份以后，其实是一个非常好的时间点。我还觉得不如说是回头看我们的小朋友儿童疫苗还有婴幼儿疫苗的覆盖率要达到一定的程度。呢，再给他做0+7的一个开放。关路边境开放伤紧，病毒会软着空芳。不过要和疫情共存，就一定要走向开放。相关的时程，指挥中心嘛等咧积极讨论。我是吴依璇，想要跟我一起看新闻吗？现在就打开华视的 YouTube 频道，按下订阅，还要开启小铃铛哦。